哎，不错哦，上半年跟下半年整个业绩都成长很多哎，马上发个奖金10万块给你，哎，年终快到了，年终发5倍，你不是要买车吗？不用，那个公司那台法拉利就你开去了，哎，人事再帮你配个助理，打勾勾啊，哎，都几岁还玩这个？圣诞打勾勾？啊，不是吧？你老板这次又开什么条件给你？给你房子啊，还是车位？哎，兄弟啊，是这样子，我们那天约好不是要去看蜘蛛人吗？那个，我们改天再去看。什么蜘蛛人啊，那个什么苍蝇人啊，鸟人啊，什么人我都陪你去看，好不好？超人我都陪你去看，好不好？打勾勾啊！圣诞打勾勾。是卡通片哦，我那天妈妈可能会约我，我们下礼拜再看看好吗？打勾勾啊！不要！圣诞打勾勾。手机优惠耶！哇，它有5个镜头，两只一起买更优惠耶！儿子哎。我们圣诞节一起换手机怎样？爸爸买给你哦。哎，有没有在听耶？哎，怎么没人？不是回来了吗？大哥哥，不要啦！大哥哥啊！圣诞大哥。打勾勾啊！